爆香芥末虾辣到你直接灌苹果西打，这个辣虾我真的需要一口苹果西打，这味真的赞。蒜头30只，姜片15只，葱花50只。芥末酱1.5大匙，可用黄芥末或日式芥末，酱油1小匙，砂糖1小撮，平衡呛辣。虾肉 Q 弹中带呛，芥末后劲直接上脑。开动。